如果你也有这种月季光秃秃的，一个牙都没有，那这个视频你一定要看完，手把手教你养出这种状态，长满这种大损牙，每次开花满枝头。第一，先放个三五天，等土壤完全干透了，给它换一个大一点的花盆。第二，就是给它压枝，把它的所有枝条通通都压平，用铁丝或者夹子固定起来，给它浇一次透水。第三，控水养根，就是不要乱浇水，每次浇水一定要等到这个土壤干透了，可以用手指头抠一下这个盆土，五厘米深是干的，再给它浇水。这个步骤循环两到三次就可以了。第四步，施肥，这个时候给它施水溶肥，可以用这种月季爆笋肥，一个星期兑水给它浇灌一次，很快从底部就能长出一排笋芽出来，这样就完成了所有的操作。大家记不住的，一定要点赞收藏起来。